日前，中纪委突然再次宣布，前重庆市委书记薄熙来一案已经移送司法机关。而媒体最近披露，薄熙来91岁的岳母写给薄熙来等人的两封信，分析指出，薄熙来一案可能即将开审，因此有人希望减轻薄熙来的量刑而有动作。大陆中南海的拳斗恐怕再升级。16号，美国之音爆出91岁高龄的薄熙来岳母范成秀去年写的两封信，一封是4月6号写给薄熙来本人的，信中大赞薄熙来的所谓功绩；另一封是5月24号写给中共前总书记胡锦涛和政治局委员李元朝，他希望求见薄熙来一面。与此同时，一直挺薄的北京高校教师王征再度向中共高层致函，包括新总书记习近平。王征呼吁公正审理薄熙来。时事评论员林子旭表示，薄熙来岳母的信在这个时候被抛出来，主要是给习近平看的，因为习近平的态度如何，对于最后如何处理薄熙来将起到关键性的作用。薄熙来的这个处理决定啊，到目前为止啊，应该还没有最后的定论。这两封信的出现呢，就是要混淆视听，一定是有人希望啊，据此呢，尽量的减轻薄熙来的量刑。其中的一封信呢，是在打感情牌。其内容实质哈，说白了就是什么呢？一个90高龄的老人苦苦的哀求哈，想要见见自己的亲人。含沙射影的暗示大家，胡温是多么的不公道。习近平上任后，打掉前政法委书记周永康的心腹李春城，同时削弱降格江系的枪杆子政法委，还高调宣称要以宪法治国，并宣布年内停止劳教制度。近期又解职了江系的笔杆子中央编译局局长伊俊卿。现在博爱呢成为下一个双方拼杀的重点。周呢现在抛出薄熙来岳母的这个信函哈、啊，以博得这个大众的这种同情。可是呢，在习一方，胡耀邦之子促查这个最高层啊，直指这个周永康，力度呢更大。而且呢，网络也传出即将退休的这个温家宝也豁出去的为这个习近平站台。大胆的这个言论抨击将控制的中宣部，并挑明要对薄进行严打。1月14号，胡耀邦的三儿子胡德华向香港明报表示，中共新领导层必须对薄熙来案一追到底，同时还要揭出薄案的最高层涉案者。实际上薄熙来这个人是应该说是犯下了滔天罪行，这两封信在现在提出来不但不能够挽救薄熙来这个被惩罚被审判的命运，而且我估计的话，对江派的话，这个习近平等这些他会提高，反而会加深他们的警惕性，就是实际上也是警告习近平和李克强他们，就是说不要因为这个这些东西来放松对江派进行反攻倒算的这种可能性。1月9号，就在南州事件高温时，中央纪委和监察部在北京召开新闻发布会说，薄熙来等严重违纪违法案件已经移送司法机关处理。虽然中纪委没有透露具体审理薄熙来的时间，但外界猜测会在今年3月全国人大、政协两会前。